断开汽车电瓶正极，保护好线头，避免短路。连接保险盒，拔掉视频中的继电器，如继电器分布不同，可联系技术支持，插入 J3 线束接口。连接方向盘锁头线，锁头插头拔出，插入 J5 锁头插头。连接车辆 OBD， 连接全丢线束和汽车电瓶。按软件操作界面生成启动芯片，恢复原车线路，注意此步不可忽略。测试启动芯片。